整袋香菇直接下油锅，将近3000颗素粽的订购量，志工翻炒料理的手没有停过。外口的人直直订入来，直直订入来。啊，我想讲，上人最近就在赶快退素了，我们就是要让大家一起赶快吃素的。啊，订我就继续直接，啊，接到尾啊，嘛唔知讲变成二十二刀半啊。 中部西吼，会晓下啊，咸正退有够，啊，这个内容小薄。发起人许琼英号召素粽义卖将近10年，从完全生手到现在手艺备受肯定，订单数量年年增长，今年还刻意提早开放订购。五月这白粽迄一天，唔知要杀偌济只，唔知啊。啊，所以讲咱若像素粽先杀碎。 嘿，分的就比会减少很多了。50位志工凌晨4点开工，包粽生产线一做就是9个小时。啊，就算讲我若要义卖啦吼。 啊，都大家啊，师姐呀、师兄师姐，大家拢愿意讲啊，好啦，我来办，我来办啊，为来西藏啊，安尼啦。个爱心得个包嘞，这个心你看，哦，也早拢较早都拢碰袂起，就要来包粽安尼。这你看，这香公公嘞，公公香嘞，互你食个足欢喜的就对啦。在情侣粽夜里，包进浓浓真情，爱心千里飘香。台新闻郑善美志工黄怡慈、何柏莹加以报道。